上一期由于这台现代悦动这个轮胎轴承跑起来有异响，也就是缺油，所以把这个整个这个羊角这里全部拆掉了。然后这一期我们买来的这个新的轴承，准备把旧的轴承取出来，更换上这个新的轴承。现在我们首先把这个轮芯敲出来，中间这个。现在这个轮芯就敲出来了，现在可以看到轴承里面都这个滚珠都变黄了，里面缺油，磨损成这样了。现在把这个轴承这个套把它取出来，它就取出来了。这个就是轮芯。接下来我们就把里面这个旧的轴承把它敲出来，反正这个旧的坏掉了，不要了就把它敲出来。现在旧的这个轴承就敲出来了，这个是新的轴承，我们看一下大小是不是一样，高度是不是一样的高度啊？差不多。然后这个轮芯这里这个内径也是一样的。我们先把它敲正一下。敲正，然后就用这个压机把它压下去。现在我们就放在这个压机上面，用这个轻轻地把它压下去。现在轴承就把它压进去了。现在把这个小铁板把它装好，然后就把这个轮芯再压进去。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轮芯压进去，可以看到轮芯就压进去了。现在这个新的轴承就已经把它安装进去了，然后现在装在这个轮芯这里，可以看到就没有异响了，然后也比较紧。
因为新的会要紧一点。轴承换好之后，就把这个卡环卡住，放进去。把这个卡环装好之后，现在就把这个羊角这里套进去。现在羊角已经套进去了。最后全部装好之后，就要装这个轮胎。现在全部安装完毕，最后我们就启动发动机，然后挂档。再来听一下这个声音，然后再跟之前没有更换轴承之前的声音来比较一下。刚才我们转动的时候，这个车速表已经到了80、90了，很明显听到这个声音就没有声音了，没有之前那种噪音了。现在这问题就解决了。